注意看，眼前这个正在操练的女人是我二姨家的独生子女，她过不好，你都不知道我二姨有多担心。女人名叫麻利，带着小黑又出发了。穿过茂密的森林和过人的荒草，麻利在一处空地上停了下来，看来是要在此过夜了。麻利脱下外套准备搭帐篷，先把脚下的杂草清理一番。花了一点时间，麻利搞定了今晚的住处，把防潮垫拿出来晾晒一下。连续几天的野外生活使得里面多多少少有些潮气，麻利放在一边晾晒着。趁这个机会来到附近看看环境，意外发现了一根粗树藤，简单修整一下就能当个吊床用。麻利爬上去试试，相当的舒服。歇够了的麻利来到营地，把防潮垫铺一下，毕竟要先搞定住处再说。麻利铺好床，一看天还早，于是拿出瑜伽垫操练起来。一套组合下来，麻利瞬间感觉人间清醒了很多。和小黑玩耍了一会儿，开始支起折叠椅和小桌板，看样子是要准备搞饭了。
花了一点时间，麻利搞了一碗营养鸡蛋汤，就这带来的大米饭吃了个顶饱。吃完再来点西瓜解解渴，吹着山风听着鸟鸣，这生活是相当的美好啊。吃饱喝足，来到帐篷里睡上他一觉，不去管外面的纷纷扰扰，过自己的平静生活就好，真羡慕他。